带你们看看我妈做的特别适合夏天喝的红枣姜米茶，做法很简单。夏天吹空调吃的人多了，可以试试。生姜不用去皮，姜皮能中和姜肉的燥热，把它切成小丁。你们不要选那种嫩姜啊，用小黄姜和老姜的效果比较好。红枣核是燥热的，你们一定要去掉。再准备一些陈皮、皮红呀，就这4种材料。大米不用洗，直接下锅炒，小火不停地炒。做炒米茶呀比较伤锅，咱们炒的时候就用家里的铁锅，不要用不粘锅。等米粒发黄就倒入姜粒，中小火继续翻炒，把姜粒中的水分炒干。生姜里的水分炒得差不多了，就加入红枣碎。这时候手别停，不停地翻炒，不然大米容易炒焦，茶就会发苦。红枣的水分炒得差不多啦，最后加入陈皮，香味一出来就可以关火啦。放凉之后装入密封罐里，常温储存就可以啦。舀1小勺姜米，用开水冲泡。喝完茶，这剩下的米呀也是可以吃的。有大米的焦香，有枣香，一点都不辣。